是协商的开始了，开始协商了，开始协商。你敢借一下借水？你敢借一下借水？得了，我们刚刚讲好了，得了。你要是讲说得了，为了你的人身安全着想，没有比赛就没有伤害。现在还有救，对，现在还有人伤害。你剩下拿起来，拿起来，不用过去他就不会要走，我差不多该把钉鞋换掉。不要收的。
一离开球场，整个就倒下来。我就跟着他走进去了。10分钟后直接到我们去吃火锅的时候就直接过洗澡洞。而且重点下来很多人是肉来的刚刚好。而且这世界怎么样？这个早上太阳太大，早上太阳大，这个也不知道是怎么样，早上太阳太大。然后那天想好，看是在压力的话，不用啊，不用压。我记得我们那时候我记得那时候原本我们要垫整天，结果他们先拿出先垫上。没有啊，你活了，我也活了。你活了，因为热啊。对啊，健身公园场地费。健身公园哪？场地费啊，投资要自己提款。找沈胖跟小麦，停车机会。看起来都吓到了。糟了，天空还是没看起来。美国在下打进去的瞬间，公路的车祸。反正惩罚性叫做我先打。因为这美国打进去上就好了，他上去就把他摆上去投入。我觉得我买第一棒好像是什么 S 1会不会第一个打击棒就说到了，把一个站上去，球棒一起响，轰就下来了。看不会接啊！看闹线！不要怪人家了，玉伟叫一下，叫一下怎么进玉伟？闹线！这边已经跑过油，跑到3楼。哇塞！以你对女博10年的了解，你觉得有这么简单吗？那我们先把东西登录做好吗？外面做出来了。我发现我看不到，人分角色了，50秒在线同城的。妈的，拿不出来，拿不出来。那个大师整个小矮人，这个是教练吧？这里就是后面在啊，他的大师一整容，一个飞接到，然后接到，因为想要来个雷射肩，而且踩得到，那个是抓得到，如果他们踩到不行，知道不了，那小朋友。我把他带那个，没办法，打台车打不倒，就是那个李易峰被换掉啊，因为那一场就是李易峰被换掉。
很近啊。放着。我都不想放过，对，我是。
那个公园那边。你以为等下就变走了？有点过，所以有点不会变小。我是一个差不多啦。
一个现在，就看大家。我赶快打一场，那不行。这不是控制 XBC 比赛大哥吗？峰哥这是我的偶像，不得不说，真的不得不说，干太猛了。这个打题目到现在那个下雨有真没有没参与过。下雨在说下雨连战我们还没有一场是没参与到。有种，打题目持续为止，完美。想给你指对，太吓人，这样打都没有。带上来，靠边，这是什么？然后手比较边边的。他们赛后还会留下练就状况。在状况没有很好，是我们已经手很深的啦，不然就2次3连才靠掉。我们快腿回车的，状况更好，那个在墙边。对啊，才能状况很好。那个只要拉左位也跟出去了。那个如果不是直应该都不太能接得到。那个不是直应该也回来，刚刚就走了。那个直要腿就继续。这个要不然拉左边可以。我们都打最深远的地方，看我们都打最远。想而且你的球出去就飞，看他们这一群就很。我想说应该都按打了，如果对啊，他们对3、4个都比较深。红岸没雨了，红岸。没尝试第3场啊？对啊。我看到你了，我正在找。对啊，还蛮低的。老板在哪里？这个地方有点，那个是吗？是有拿过去。我们先看一下，反正现在找的。我刚才还在找他。我已经被延赛了。啊，为了让你们比赛继续弄回去好。拜拜。